第6届营养午餐的比赛，冠军是台中市的五权国中，台中市的赖厝国小嘛有得顶。白米、加糯米、搁蚵仔、淮山、香菇、真真，全部给搞伫咧莲花盒内底。主菜是金龟煮鱼仔，甲金龟煮甲软，正做金色。搁倒搭新鲜的鱼仔片，囡仔嘛最爱食这味。这是台中市赖厝国小伫咧台湾学校午餐比赛内底准备菜色。除了主餐主菜丰富，别种配菜嘛用台中的在地食材，新鲜的菇类真真，虽然搁经过设计，可以摕到西药高效种项。平常小朋友的不喜欢的芋头、山药。或者是一些彩椒，透过一些在地食材的一些变化跟调整。白米加白仔做主食，主菜是芥辣酱蒸鱼仔，配菜有笋仔、卤豆腐、含花仔菜，搁有一碗八宝梅，这是台中市五权国中推出的比赛菜色，会得到冠军。那八宝粥里面就有8种的全谷杂粮类，然后去设计成我们就是符合这个主题，那学生也非常喜欢吃的甜汤。好好讲，这个八宝梅看起来无啥，不过食起来是真营养，因为内底有台中在地大甲蚵仔。大道的番薯，学生营养午餐学校是下正一功夫，那真营养，菜色嘛好食。大家好，我是林依文。想要掌握多元的新闻资讯，当然也包括体坛动态，就要锁定华视新闻频道，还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